自己的照片给大家做个示范，因为像我平时是一个非常热衷于拍照和修图的男孩，可能我今天在我的窗边突然想拍出一组自由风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对，这是我，看起来很自由，但是呢感觉缺少了一点审美和设计感。于是你确定这张没有 P 过是吗？这是原图吗？今天是已经就 P 过了，没有大 P。 对，这张可能就是在头颅这个部分做了一些文章。康维说你这个是 P 了的，把脚 P 大了。还有是因为那个照片的位置哦，就是那个脚在旁边会有拉的广角。但是你看到什么样的照片会想留言？我会把它 P 成这样。哇啊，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妹妹并没有什么。哎呦哎呦，翻脸了。好好，没关系。下一张没有 P 过，给大家看一下前置摄像头拍摄，只是眼神的走位让别人觉得是无意中的抓拍，但事实上是我前置摄像头拍的，但是经过我的设计和操盘。不够好吗？这很像专辑封面。哎呦哎呦，为什么一直在翻脸？普通人很爱发脾气，为什么一直在翻脸？不过你这样拍的真的修得有点吓人。真的，焦振宇还在补刀。不是，最后一张，最后一张给大家看一下。来来 ，You what？ 这张照片看起来很平庸，就感觉就是手机拍摄的，对不对？我彻底修成了。哦，牛仔裤大片。哦。不带脸的修的都不错，不带脸的好。哎，这个真的好。对，所以其实我觉得修图是非常关键的，而且快乐大本营有一期的海报全部都是我修的，这是真的，真的。来，屏幕下方请显示。对，这些照片都是我修的，很优秀。